成语火化，你猜第一题。什么成语里会有这么多牛？还有一根毛是什么？我知道，是牛毛细雨。要下那么多雨，当然需要很多牛啦。小贝姐姐不答错误，居然答错了。哈哈，小贝先抢到也没有用嘛。哼，那也比你一个也想不起来好。谁说我不知道？是九牛一毛。哼，这么简单，你们居然都没想到。黑暗魔王答对了，唐三队加一分。呵呵，看来还是黑暗魔王厉害。第二题。杯子、弓箭还有小蛇，最后这个黑色的是什么？我认不出来，好像是影子。我知道了，这个成语是杯弓蛇影。小贝姐姐说的没错，王默队加一分。小贝竟然这么快就想到了，我好紧张呀！下一题我们也得快点才行。小雪加油，我们一定能赢过唐三队，给王默恢复颜色。第三题，里面还有黑暗可可，他戴着眼罩是在捉迷藏吗？是毛手毛脚。黑暗可可做什么都很不小心，他戴上眼罩之后就像大象一样莽撞。大宝哥哥答错了，我弟弟才不毛手毛脚呢。黑暗魔王，你上次还抱怨黑暗可可不小心把果汁洒在你的作业上呢。那是因为杯子摸起来太凉了。黑暗魔王，都给你了，我已经知道这个成语是什么了，盲人摸象。答对了，王默队加一分。太好了，我们又得一分，领先唐三队。不好，只剩最后一题了，如果再让王默队得分，那我们就不能给唐三恢复颜色了。大宝别紧张，我们答对最后一题争取评分。最后一题，牛高马大。不对，吹牛拍马也不对。我好像知道是什么，让我想想，让我想想。大宝加油啊。我知道了，是牛头马面。答对了，唐三队加一分。好可惜，只差一点就能抢到这一分了。小雪别灰心，就算他们答对了，我们也是平分。因为你们两队是平分，所以我们进行第二轮比拼。词语零零看，这些词语中有六对近义词，把它们连起来消除吧。近义词我知道，开心和快乐。参加和加入也是近义词。我也知道，好像和好似是近义词。许多和很多。还有突然和忽然，方法和办法。被小雪抢先了。王默队消除四对近义词，唐三队消除两对近义词，王默队加一分。大宝哥哥别着急，你们还有机会。这里面没有近义词啊，是反义词。玲玲看，认真和马虎。那我也知道，安静和吵闹。打开和关闭是一对反义词。胜利和失败也是一对。短暂和永久。新奇和陈旧是最后一对。游戏结束，王默队和唐三队都消除了三对反义词，又是平局，都不加分。王默队领先唐三队一分，王默队胜利。耶、太好了，我们能给王默恢复颜色了。小朋友们喜欢这个游戏吗？我们下期再见吧。